青春伤痛吧，青春伤痛吧，陆柯燃。这刘海挺像的哈。你不是染了个紫头发，那我用紫色给你画。没法染。我不是给你画过字画。我说过我不会画画的啊。我说过我也不会画。哦，太好了。给你画过吗？上次给你画的啥呀？我看看，哎呦，你这小尖脸儿。哎呀呵，这小眼镜，大眼睛。这可爱的小嘴巴，哟。那就画一个上次的颜色版本，怎么样？哇，不知不觉居然觉得画有些像呢。Amazing。我给你画一件衣服。好了，我画好了。Oh my god！ 好了。三二一，起来给我们展示。好，三二一。像不像上次的进阶版？就是湿乎乎的。这是说，你看，这是说上也，你还不如把我画成一只猪呢，也不错吧，还给你穿件衣服，蛮不错的。还行吧，就是你爱哭，你知道吧？嗯，青春伤痛吧，青春伤痛吧，陆柯燃。这刘海挺像的哈。那这个打扮啊？什么？就是给他取的。就是九一猪。好想给你前面加五个字，叫做什么"寂寞摩天轮"这种字，哎，很适合，很适合。